大家好，欢迎收看经典传奇。1992年的冬天呢，在河北省的香河县呢，有位88岁的老太太，就是她，周凤臣老人，突然呢就没头没脑的对自己的孙子说了这么一段话：我要做一件大事儿，这事儿呢将来全中国都会知道，甚至全世界都会知道。大事儿，还轰动世界。老太太说的那是挺玄乎，可这孙子不信呢。为什么？老太太一没钱，二没权，出身平凡，大字儿不识一个，这辈子除了上北京看看儿孙，就没出过远门。您老要轰动世界，凭什么呀？当时我听这话，我一点都不理解。我跟我弟弟还商量，我说奶奶一个普通老太太，怎么能让全世界都知道，还让全国都知道？当时都不理解什么意思。老太太到底要干嘛呢？谁也不知道。几天之后，老太太突然撒手人寰，去世了。人都死了，还怎么轰动世界？别急，您先看看这个，这是谁呢？还能有谁？周老太太，她竟然死而不复。而且呢，这个画面拍摄的时候呢是2006年，也就是说，老太太已经去世14年，尸体呢竟然完好无损，一点也没烂，身体呢也没有任何异味。甚至毛发都保持着生前的状态，唯一有变化的那就是身体干枯，皮肤变黑，这太惊人了。但是还有更惊人，老太太的遗体没有经过任何医学处理，也就是说呢，这具死而不腐的这个干尸，它竟然是纯天然的，这的确是举世罕见的。像木乃伊在金字塔里面躺了那么多年，保存得好好的，那都是经过这医学处理的，你得取出内脏，抹上香料，再给这密封起来，才有个全尸。工序怎么说呢，也得上百道吧，还得精心维护，那事儿多了去了。人家啊，就是一普通农村妇女，她比不得这些大人物，要抹香料她没这条件呢，要想密封她出不起这钱呢。人家就是自然而然形成的，全自动的。还有一点，在这14年的时间里，老太太的遗体呢曾经东躲西藏，到过许多地方，安置的环境呢都不怎么地，可是呢她照样没事儿，这就更神奇了。最恶劣的条件呢是在我妹妹家，我妹妹家呢当时有一个煤棚子，因为奶奶没法安在人家里嘛，就白天呢就放在这煤棚子里待着，晚上呢就在我妹妹家一个偏房里待着。奶奶就是这十几年来，无论是寒冬还是酷暑，盛夏，奶奶就是在自然环境中，在自己呢就是这种自然状态下保护下来，而且她保持着她身体的状况。十几年后的今天，老太太的那个心愿呢，那也算是达成了啊。轰不轰动世界咱们不敢说，轰动全国那绝对是有的，无数家媒体都做了报道，消息啊那是铺天盖地，都说这老太太太不可思议了啊，神了。每天啊，我是说每天，全国各地还有上百号人特意赶到香河，就为了亲眼看一看周老太太。我从东北吉林啊，吉林过来，这么远。长白山的，常州的啊，常州的。这来的人多了，说什么的都有。有人说老太太根本就没死，她就是睡着了，啊，这有点扯了。那么还有见过一些世面的，一瞧哟，这不是传说中的金刚琉璃体吗？传说只有那些得道高僧死后才会留下这样的金刚不坏之身呐。这个说法一提出来，哎，很多人都赞同，都说这个周凤臣周老太太。他虽然不是佛门中人，但是却有一副菩萨心肠。他老太就是咱现在说就是基本没有私心，爱帮助，哎，那帮人说是帮助谁，只要说好了就得。老太太心肠好啊，这是一。村里人还说了，老太太呢有一绝活，替人看病，啊，尤其是小儿惊风，药到病除。小孩有病，基本上都找他。他这村不看不少人的病呢。
诊治病患，救苦救难，这是二。还有老太太吃斋，从38岁开始呢，她荤腥不沾，她只吃素食，整整坚持了50年，啊，这是三。那么从这3点来看呢，这老太太的确是有一些得道高人的境界，所以呢，很多人就相信，老太太就是因为境界高，才修成正果，有了这金刚琉璃体。当然，这种说法呢有点迷信，咱们呢还是要提倡科学。那么，这个神奇的遗体它究竟是怎么形成的呢？要探寻秘密，咱们就得回到1992年的那个冬天，也就是老太太去世前的5天时间里，寻找蛛丝马迹。当时呢，在跟孙子说完自己要轰动世界那段话之后啊，老太太就像是变了一个人，固执的那是不得了。那会儿呢，她身体都不行了，正住院呢，突然她自己说不住就不住了，她就是要回家。回到家后呢，还是不消停，大冬天的，热的东西不吃，偏偏要吃凉的。当时我们还是按照奶奶这种生活习惯啊，给她做的粥，而且热的时候就给奶奶喝。奶奶当时尝了第一口就说：“哎呀，太热了，我不喝。”然后把这粥呢，就晾凉了再喝的。恰恰从那一天开始，奶奶以后再也没喝过热水，也没有吃过热饭。老太太挺反常啊，那家人们就劝了，说大冬天吃凉的多遭罪呀。可这老太太呢，就是不听，结果出事了。昨天没有吃饭的情况下，她要求排大便。那这一次排大便呢，跟以前根本不一样，呼呼呼的往外喷，而且呢，呈喷涌状往外的出很多，颜色呢是棕褐色的，量很大。不光是腹泻，老太太呢还呕吐，就是喝一点水，她也能吐出很多东西来。而且呢，吐的那个呕吐物里面，有那个红色蝌蚪状的和这个黑色颗粒状的东西。这下老太太的家人呢吓得够呛了。可是呢，这更奇怪的事儿还在后头。老太太又用了1天1夜，只做一件事儿，漱口。拿那个凉水啊，一遍一遍漱，一直漱了24小时。而且呢，就说最后他让我姑姑拿那个就是，树枝儿、柳树枝儿，刮他那舌苔，那舌头最后我们看到刮的就非常红了。自打漱过了口之后啊，老太太从此就不吃东西了，每天就喝点水。那么在这期间呢，用凉水擦拭了一遍身体，手心脚心太阳穴上就抹了一点清凉油。反正啊，老太太的行为那是越来越古怪。4天之后，她突然又说了这么一句话。到那天晚上10:45的时候，奶奶就说我要睡觉了，不需要这个了。她就伸手把这个自己鼻腔插着鼻孔这插这个氧气管拔掉了，然后这时候再一摸，呼吸心跳都没有。老太太就这么驾鹤西去了。你说她是自找的，那似乎也说得过去，都快90了，你说这么折腾，那简直就是玩命啊。但是事后证明，老太太这么玩命她是有理由的，因为一件奇怪的大事儿很快就要发生了。24号晚上停止呼吸，知道吗？体温保持了24小时，就等于25号10点多钟的时候，晚上10点多钟的时候，体温不冰凉，就没有不像原来那么热乎了。然后，但是呢，就是说他体温就是没有了以后，他身体也没有僵硬，而且到第二天上午9点钟的时候，因为我们还是希望就说可能奶奶要睡觉了，可能要醒来呢。哎，这就奇了怪了。按理来说，人体死亡2个小时，尸体啊，它就会冰凉。可是老太太都去世1天了，体温呢却还有，而且呢一点也不僵硬，啊，简直就像是真是睡着了。家人也觉得奇怪啊，他们想起了老太太的话，她要干一件足以轰动世界的大事儿。这莫非这老太太指的就是这个事儿？老太太的家人呢也就没有急着下葬。果然，第二天，他们又发现了不同寻常的地方。25号开始哈。就发现奶奶的指尖儿开始变红，奶奶停止呼吸以后血液没有凝固。到第7天，哎，又有奇怪的事儿发生了，就发现她这个就这个部分就是很多血水了已经，
当时拿起胳膊以后，他胳膊还能动，这个水呢能从这儿流到这地方，然后你再放回以后，水还能流到这地方。奇怪的事那是一桩接一桩，但最奇怪的是七天了，老太太的手脚仍然很柔软，遗体上呢没有尸斑，甚至一点腐烂的迹象都没有。到12月3号的时候，奶奶身体又出现了一个很特殊的变化，就是开始逐渐的充气，而且呢身体呢就说一点一点的就充气了。她呢整个身上啊，就是身上我们看到就跟气囊似的，由于表皮啊弹性非常好，你摁下以后呢就跟皮球似的，一摁也一下弹起来。老太太的身体呢就这么变来变去，不过呢不管怎么变身体她就是不烂。过了2天，气呢又消下去了，而且她身体里面那些能够流动的水慢慢的渗了出来。还有12天左右的时候，这些水分就开始往外渗了，而且一点点渗，随着水分的这个渗出，他这个气呢又越来越少了。到这个就是12月20号左右的时候，奶奶身体又基本上又恢复到原来那种状况了，比原来呢就相比呢就没有什么水分了，就跟现在我们看到情况差不多了，就一个月的时间。一个月的时间，老太太就成了现在我们看到的这副模样，虽然干枯，皮肤颜色呢也变了，可身体呢一点也没烂，这太奇怪了，简直就像是施了魔法。就在家人们困惑不解的时候，老太太的长孙杨学强却带着老太太的遗体跑了。没事呢，老太太的遗体一放1个多月，那有的家里人他瞅着害怕呀，你说这老太太已经去另一个世界了，这两个世界的人老待在一块儿，这么人鬼情未了，他不合适啊，还得赶紧入土为安的好。但是老太太的长子长孙他不同意，老太太说了，他要轰动全国甚至全世界，这个遗愿还没实现呢，就这么能下葬，那你这不是想让这老太太死不瞑目吗？家里人呢就这么吵起来了。这下可好，一吵邻居们知道了这么回事，哟，咱隔壁还藏着一具尸体呢，1个多月了。再一闹，老太太的长子他这个单位上也知道这事儿了，单位领导才不管这老太太有没有什么遗愿，他就吩咐老太太的长子赶紧把这事儿给我摆平了。有意思了，这事闹得领导都出面了，那领导的面子不能不给吧，可是老太太的遗体也不能就这么下葬了吧。老太太的长孙杨学强就偷偷地带走了老太太的遗体，换了个地方安置。但是事儿呢还没完，杨学强的媳妇儿啊，她受不了了，这老公一天到晚不干别的就看着他奶奶的遗体就跟着了魔似的，这里头肯定有问题啊，干脆我也找到他们单位去。他的爱人小孔突然间找到我，找到我说什么呢，说杨翔这个神志有问题了。我当时很纳闷，我说怎么了，他的意思是让我找两个人去把杨翔从老家弄出来，弄到安贞医院去查一下。一开始啊，张瑞清也搞不清状况，他出于对同事的关心，他就带了几个人找到了杨学强，准备呢让他去这个精神病医院呢去看一看。可一看到老太太，张瑞清啊那眼都直了。当时老人头朝北躺，杨学强拿着老奶奶的手这样大幅度的转，他说你看，他说张生你看，就这样腿左腿也是很大幅度的拳啊身啊都可以，头部头也可以这左右这么摆，这样转和这样俯仰。当时我就感觉到，我说这个老人呢确实是不一样。等我看杨学强呢也没有什么神志不清啊，什么其他的现象也看不到，也没有那种感觉。当时呢杨学强就说了，我什么毛病也没有，我就是要搞清楚这老太太为什么就能不烂，这个秘密不能就这么埋到土里面去了，没准儿她就是科学界的一大发现呢。
那张瑞清他也是个明白人啊，一看这样，哎呦，这老太太确实非同凡响啊，里面大有玄机啊。哎，他这态度啊，180度掉了个头，转过来支持杨学强。也是在同事的帮助下，杨学强呢带着奶奶的遗体是东躲西藏，愣是没下葬，周老太太的遗体呢才能一直在人世间停留。后来呢，这桩奇事儿一传十，十传百，在当地呢广为流传。最后呢，消息又捅到媒体那儿去了。媒体再这么一报道啊，哎，老太太就成了名人了。当然，你要说她是名师，那也可以。那既然出了名，待遇呢肯定就不同了。大伙都说呀，哎呀，这么个宝贝，得好好的供起来呀。哎，就这么着。老太太的遗体总算不用东躲西藏了，她就回到了香河老家，就在一间小屋子里静静地躺着。也就在这时，医学专家找上门来了，他们要破解老太太死而不腐的真正原因。顾名了哈，这科学界你说能不关注吗？其实啊，消息刚一出来，医学专家们就想解开这个谜团了。那么出于谨慎的原因，他们首先给老太太做了一个心电图，可是不做不要紧，一做是吓一跳啊！按理来说，老太太去世多年了，心脏早就不跳，心电那这肯定也是没有的。可是这仪器一放上去，心电图居然有了奇怪的细小波形，哎呀，这太不可思议了。严格的说，它已经不是心电图了，因为人死了以后心脏就没有跳动了。但是呢，有一些波形，这个波形呢，我们感到呢，就比较奇怪。专家都觉得奇怪，够玄乎吧？不过呢，专家们回去想了想，发现呢这个问题是能够解释得通的。当时啊，做心电图的条件简陋啊，这个仪器呢它没有接地线，很可能呢它收到了附近电磁的影响。所以呢，心电图上产生了细小的波形，当然这也是一种推断，它不是绝对的。不管怎么说吧，反正这次检查呀不怎么成功，真相没搞清，反而呢让大家更糊涂了。而专家们呢也不服气啊，他一笔糊涂账他不能就这么过了，他们重新就挑选了有声望有经验的专家出马，他就是要破解谜团。那么在取得家属的同意后，他们在老太太的身体上提取了标本，主要采取了三个标本，一个是呢，那个尸体额部的一些外观上看起来也是像渗出物一样；第二个标本呢，我们是掉在枕头上的头发，剪了有5-6根吧。第三个呢，经过这个西藏呢，我们在保护这个不损伤尸体的这个前提下，用针从小腿的部位取得了一些组织，就是肉。第一个标本，那些渗出物，专家得出了结论，那是油。不过呢，这些油啊，它不是人为涂上去的，而是从老太太的体内自己跑出来的。外边的皮肤开始形成干燥以后，皮肤的收缩，皮肤收缩了以后的话，就把皮下这个脂肪的话呢，就受挤压了。这皮下脂肪一压，就把这油脂的话呢挤出来到了皮肤的表面了。没想到吧？这些油都是来自于人体脂肪，而且呢，直到今天，老人的体内呢还在往外渗油。虽然这个速度呢是极其缓慢的，但是这也足够惊人了。这表明他的体内呢竟然还在进行某种代谢，这本该是具有生命的生物才能拥有的特征，这简直是太神奇了，都快无法形容了。也正是因为老人的这个皮肤上裹着这样的油，所以无论在怎样的环境里，老人的机体都不受外界的影响。再说第二个标本，头发。因为事隔多年，老人呢到过许多不同的环境，头发呢受到的外界影响比较多，那么专家们呢也就放弃了对头发的检测。倒是第三个标本，那一小块腿部的肉，专家们发现了更加不同寻常的地方。先请看看这张图，有点看不懂吧，我来解释一下。上面显示的是老太太腿部标本的细胞，那怎么一片荒凉呢？完全不像是有东西嘛。哎，
您说对了，这些细胞啊就剩一个壳了，里面什么细胞核呀、细胞浆啊全都没了，这就很奇妙了。说明呢，这个他这个尸体在他死亡以后没有进行过目前我们所能够知道的像医院里面或者医学的方法的处理。听听，专家都说了，老太太的遗体没有被处理过，它就是纯天然全自动形成的，不存在有人做手脚的问题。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原来大潘死而不腐的这个尸体啊，经过医学处理，那么细胞里的细胞浆是不会流失的，只有这样才能保持细胞的这个框架不被分解，人体呢也就不会腐烂。可是老太太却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儿，细胞浆全跑光了，但细胞的框架呢却还能保留下来，保持机体的不腐，这就玩绝了，完全颠覆了现有的医学知识，就连专家都有点看不懂了。这个尸体在自然状态下它没有腐败，这个机理到底是什么啊？目前我们从这张切片上还拿不出这样的结果。不过纪晓龙教授还是提出了一种可能，老太太的体内可能藏有某种特殊物质。这个尸体啊，在他没有完全死亡之前的这个还活体的状态下啊，有过一些化学物质进入到他的体内，这些物质是什么我们现在不知道，但是一定是有一样的化学物质进入到体内，进入体内以后呢，使得它这些支架啊，像这些细胞的这些支架的部分，它不能够按照常理进行着酶的消化，这个溶解，然后逐渐的解体，是化学物质在起作用，这可能吗？这种猜想能不能得到验证呢？大伙呢那是绞尽脑汁啊，终于有人灵光一闪，哎，又发现了。什么发现呢？老太太不是会替人看病吗？她这手艺哪来的呀？啊，大字儿不是一个，不可能她是自学成才啊，那肯定有师傅啊。果然老太太的家人呢证实了这一点，老太太年轻的时候跟村里的一个道士她学过治病的手艺，在这之后呢，老太太就喜欢上了一样东西，朱砂。我记得有过那么一两次，就说奶奶呢，她身体实在就吃别的药都不管用，她身体心慌或者什么，她就说心里闹得慌的时候，她让我爸他们，给沏一点那朱砂水喝，喝完以后呢，你基本上就没事了，就好了。我看到过是两次，她喝非常少，量非常少。他有什么玩意儿给人也用，他给人看病的时候把这朱砂呀放那点啊一起啊。朱砂那是一种天然矿石，碾成细末之后呢可以入药，少量的服用呢可以治疗小儿惊风、心神不宁啊，这也就能够解释老太太为什么擅长治小儿惊风这种病。除了入药，朱砂呢还有一种功能，防腐。很多中医的丸药啊就是用它来做外衣的。我们再回想一下，周老太太在去世之前不就有过奇怪的腹泻和呕吐症状吗？而这恰恰是大量服用朱砂中毒的症状之一。我们可以推测，老太太在去世之前有意地服用了大量的朱砂，而腹泻和呕吐呢又使得老太太体内失去了大量的水分，这一步那就很关键了。你比如说这个人生前的话你有一些疾病，有些疾病的话你就是大量的失掉水分，你比如说要呕吐，他生前就大量的呕吐，就身体本身就失掉了一些水分，在一个人体的水分丧失了75%，这样的话呢一般细菌就不利于的话呢细菌的滋长。正是因为细菌无法活动，老太太死后身体的病没有像常人一样迅速腐烂，再加上老太太去世前好几天都不吃东西，舌头身体呢也都进行过清洁，她的死而不腐也就多了一个有利的条件。不过专家们也指出，
老太太的死而不腐呢，差点就失败了。回想一下，老太太去世后十天左右，她的身体呢出现了充气的现象，这很有可能呢是体内腐烂，她产生了水泡，把这个身体呢给胀大了。还好，这些水呢最后都渗了出来，在没有水分的情况下，腐烂也就停止了。事情到了这儿啊，老太太尸身不腐的这个原因似乎有了一个比较接近可能的解释。不过呢，这就是事情的真相吗？哎，早着呢。专家认为这只是冰山的一角，而更多的疑问呢还在水下面。比如说，这些水它怎么会渗出来呢？还有，老太太的体内当初是不利于细菌生长，但是十几年了，老太太的遗体呢就放在自然的环境里，无孔不入的细菌怎么就是起不了作用呢？这的确让人想不通啊。再说朱砂，虽然可以防腐，但是朱砂防腐那也是要特殊工序的，谁也没听说光喝点朱砂水就能不腐。还有，老太太体内的油为什么直到今天还在往外渗呢？老太太仅仅靠土法炮制就能在长达十几年的时间里尸体保存完好吗？除了专家的这些推论，他是不是还采取了其他的手段呢？这些专家们都无法给出确切的解释。所以香河老人的不腐仍然还是一个未解之谜。不过宏宇觉得呀，这种科学上的事情就让专家们去探究吧，我们有理由相信终有一天专家们会给我们一个满意的答案。我更感兴趣的问题倒是，老太太为什么要这么做呢？既然魂已升天，她留着这副躯壳她图什么呢？就为了轰动世界？就算是轰动了世界，他又能得到什么呢？老太太一生乐善助人，不像是一个要虚名的人啊，难道仅仅是为了把他的防腐秘方留在人世？哎，也许这才是一个永远的